你咋现在才来？咋了，老妹儿？不欢迎我这？不欢迎我走了？你快进来吧，快吵的你睡觉了。咱妈跟俩人都睡了呗？早都睡了。啊，你不是早都想换个新手机了吗？啊，今天我发工资了，给你，明天你买个新的。真的啊？那我明天得换个好的，换个内存大的，这个手机太卡了。那不必须的吗？老公挣钱，老婆花，全家幸福，笑哈哈。好，赶紧睡觉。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最美的旋律，触摸过一个人孤独的恐惧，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。我跌跌撞撞奔向你。哟，这是哪来？咱得打一枪吧？妈，我给你卧室装了个空调，这还没来得及收拾嘞。你装空调也不给我讲一声，咱家又不冷，你装上弄啥呀？还不冷嘞？你前几天夜里睡觉不就冻感冒了吗？咱家又没有暖气，俺爸天天在外跑车，你自己能不热被窝吗？那可管退了，我不喜欢吹空调，退掉。妈，你来看看呀！你看，它能感应到人在哪个，只要人靠近空调2米，它就会自动调整为防止吹模式，不会把人吹得口干舌燥。你看见这出风口吗？这是双导风板设计，可以让出风更舒适。像现在天冷了，就开启90度地毯制热风，让你的脚先暖和起来，再暖全身，舒服得很。天冷了，我人我没带就好了。这一月电费得多少钱？它这个是 AI 自动节能，还是超级能效？不光省电，像你平时出门要是忘了关空调，它这个 WiFi 人感探测，感应到屋里没人，过1个小时就自动关机了。等等，我给你的钱，你没买手机了是？没有啊，手机凑合还能用。咱这天越来越冷了，咱卧室都有空调，我也不能让咱妈冻着呀。哎，对了，它还会自动清洁，只要这么一摁，过一会儿它吹出来的风干净没有异味，这样咱妈睡觉也能睡好了。我说不要就不要。他妈咋回事啊？这生啥的气啊？咱妈知道你的心意，但咱妈关心的不是她的冷暖，她晓得咱挣钱不容易。行，拿到爷。你给我钱呢？这腾腾给我买空调的钱，我还给你。咋了？嫌少？我也不知道他买空调花多少钱，我就准备这么多。妈妈，这个钱要是都得还的话，那我欠你的，我可还不起。还孩子，妈给你钱还要还？再说了，腾腾说他在京东用国补买的，花不了几个钱。拿着吧，明天就给腾腾买个手机月，你指望他自己买，他也不舍得给自己买个好的。妈妈呀妈妈，亲爱的妈妈，你把最好的给了我，什么苦累都能吃下。妈妈呀妈妈，亲